妈妈，我好冷。怎么了，圆圆？怎么那么多咳嗽呢？啊？不知道。让我看一下。哎呀，让我摸一下。好像是有点烫。你快点盖好被单。我给你量一下体温，好吗？好。来，快点量一下吧。今天一整天都在咳嗽呢。放好了没有？哦，好可怜。你是不是喉咙痛？喉咙很痛。喉咙很痛。那你肯定就是喉咙发炎了，然后造成你发烧的。我们看一下你多少度吧，再给你吃药。我看一下这个应该好了。哎呀，圆圆，你一直在咳嗽呢。37度多。来，圆圆，把药吃了吧，我给你倒了一点那个药。哎呀，好甜。好甜。好甜也没办法，也要吃啊，也要喝啊，把它喝了吧。太甜了。你这个是咳嗽水，咳嗽水，因为你老是咳嗽，我就给你倒了这点咳嗽水。好甜。它这个咳嗽水就是有点甜的，没办法，圆圆。都喝完啦？好了好了。快点躺，给我拿水，给我拿水，给我拿水。好了好了。好甜。来，给你喝水。你这样躺着喝吗？这起来一下喝了。好了。喝的那个咳嗽水应该会好一点。哎呀，圆圆好可怜呐，一直在这边咳嗽。妈妈。我想跟你一起睡觉，你躺在这里。我躺在这里陪你睡啊？好吧，我躺下来陪你一起睡，好吗？你躺里面，我躺外面，好不好？好。好了，宝宝，快点睡吧，我在这里陪着你睡啊。小可怜鬼。眼睛闭起来啊。